家好呀，我们来采蘑菇啦！不知道今天收成怎么样啊？希望我们收获满满。哎呦，这个树都要秃顶子了哦，金色的，只可惜天空不作美，没有阳光，不然金色更厉害，更好看。在这个地方路边上啊，我还捡到肉呢，这么大一坨鸡油菌。大家看它有多大，看2朵，大不大吧？呵呵，非常的不错哟，开心开心，非常开心。一个妈呀，这啥玩意儿？你看，这放眼望去全是蛋，这更多。那是马伯菌，哎呦我的天！放眼望去全是蛋。哎，这里头有鸡油菇呢，这个也是，好粗。这个也是。然后感觉这边，哎呦，这里被人踩过了。这个也是，这个，这个，这边，然后这里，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。这个也是，然后这边这个也是，再找找看。我感觉这上面还，你看这个也是，哎呀还不少呢。这个也是，这个，哎呦。是不是不少？哎呀，运气还挺好啊。然后等会儿，你看这边还有，等我到这边再来采，还有呢。先给它整理起来吧。哎，真多！妈呀，这个不得了啊！看这里一片呐，看一片，这都是，这也是，那边也是，赶紧采。把手机架起来。黑喇叭的话，今年有，去年也有，但是有的时候它就没有，你怎么找也找不到。这个地方不平的，不好放。这边也是一刀下去一大片，大家看这里头是不是？你说是不是一刀下去一大片嘛？这样子割。没戴手套真烦人。
我不喜欢直接接触蘑菇。挑大的剪吧，这边还有几个小的，漂亮的给它剪着，不漂亮就留在这里。哇塞，这个大呀，这个也大，看里头去，这个也漂亮。哇，这个才大呢，看这个好大，给它这个也漂亮，漂亮，这个也行啊，都给它摘。看这里根本采不完呢。多吧，那边还有一丛丛的，看这漂亮吧，真漂亮哦！那边还有一片，那里也有一片，妈呀！看这个，这一大片，挑大的剪吧，小的就不要了，小的让它再长。这里大的，一堆了。看这个，你说这怎么办？要么没有，要么就一堆。喇叭菌一般都是在阔叶林里头找。腐叶有烂的叶子，那地方就会特别多。看看，对，这也是。看这边，这个地方也有，然后呢，我看到这边好像也有，看这地方也有，看看也是，仔细看都是。有的老了就不要了。哎呀，妈呀，这也太多了！看，这地方都是啊，一大片。大家看到没？看，看看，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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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个，这个。哎呦我的天，那里头也是，这个还有呢。蹲下来之后，你发现到处都是。今年黑喇叭又爆发了，又一堆儿，一堆儿了。你看这里头还有。哇塞，太多了，太多。看这个地方还有刺尾菇，刺尾菇是这样子的，它反面是有一根这个，跟那个似的，看，像刺猬身上的刺一样的。这个可以熬酱，熬酱很好吃。你看这地方这个也是，这
东西踩掉了，这也是嫩的。嫩的不得了。这里还有刺猬菇，然后这还有这个，还有一个大的。这里还有一个小的，超级嫩，太嫩。最后有一个，哎呀，然后没有了，不过也够了，就这些了。你看这边又遇到了一堆这个灰喇叭，你说是怎么采？都不让你挪窝呀！这个大吧，这个也漂亮，这里也是，你看那边一片，得挑好看的了。你看这个，又一片。哎，这是怎么办？这一大片，你看这一撮，那这边还有散的，那小的，你看这个小的，这个小的，这里也是，这里也是，这都是，留着让它慢慢长吧。那一撮，这一撮，开始给它割了。